全面检讨从化制度，全面检讨从化制度，反对违宪办法强拆幼儿园，反对违宪办法强拆幼儿园。黎明幼儿园在我们的单元二，黎明自办从化区。这个自办从化区是我们全台湾面积最大的一个四地自办从化区，总共有186公顷，哦，总有186公顷。然后所有的土地所有权呢有2500多人，当我在媒体上知道就是黎明幼儿园即将在11月21号面临被强拆的这样的一个威胁。那尤其他们根据的是一个违宪的办法，违宪的一个奖励土地所有权人办理四地从化办法。然后这个办法已经在今年七月被那个大法官七三九号宣告部分条文违宪。然后他们还是以这个办法其中的31条，然后妨碍从化施工跟妨碍配地为理由，然后诉请强制拆除。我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再过几天，11月20号就是国际儿童人权日。但是非常讽刺的是，就在他的隔天，黎明幼稚园的孩子就要在国际儿童人权日过后，会失去他们心爱的幼儿园，他们会变成没有学校的孩子，被剥夺了受教的权益。那我们知道台中市其实是非常积极在推动所谓的实验教育，那他们也征询了一些民间的意见，希望可以规划实验教育中心。那像黎明幼稚园这样一个这么自然的学校，它就非常适合作为一个自然的教学的基地。如果你好好去发挥，它可以成为这一区的特色，而且它也会让更多的台中市的儿童受惠。我们很担心台中市政府如果对于破迁案仍然采取漠视还有不作为，今天发生在黎明幼儿园的事情，在下一刻可能会发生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所以我们要要求，我们要呼吁林佳龙市长，台中市作为一个重视人权还有教育的城市，请你要有积极的作为，请终止对于黎明幼儿园的拆迁，同时审视台中市政府在自办从化的过程当中你应该要有的积极作为。最近一直有市府相关的人员一直在谈说，到底保护黎明，保留下黎明幼儿园有什么样的公益性。有一些共学团体，有一些亲子，有一些家长，他们希望就是说跟园长也谈好了，就是说以后这个幼稚园可以作为他们共学基地。那嘉义大学幼教系的教授目前正在跟园长合作一个摩克斯线上幼儿教育的课程，希望把园长他们从40年以来的幼儿教育、田野教育、田野教学这样子的经验传承给幼教系的学生。好，那我发现到林佳龙市长在选前，他其实非常，他讲了自办从化有问题，但是他选上之后，他嘴巴却闭起来了。你上任之后还可以把黎明自办从化的工程预算那些应该要做实质审查的，你既然说以前的备查公文你说是核定，你还可以这样子说，为什么你现在嘴巴闭起来了？你可以告诉我们到底是什么东西塞住了你的嘴巴吗？他说自办从化有很多的问题，他在节目上讲，他说台中的土地利益分配就来自自办从化，这14个，他说近14个单元都是自办从化，更大的利益在台中是庞大的都市开发的那种圈地。既然你自己都说这是一种圈地，那为什么你还要讲说去买地的这些人、去投资、去炒地皮的这些人，你说要对他们有交代？那他们是人，我们这些市民就不是人吗？你不用对我们交代，不用对农民有交代，不用对破迁的人有交代吗？今天在这边就是还是要呼应刚才那个许大哥讲的，从化
其实既然大法官释宪，其实针对从化设立的筹备会的阶段的这个问题，其实应该是各个自办从化都大家都是从这个部分的关键点都是一样的。那希望市政府在这么多重这几年来，台中市因为自办从化区太范围太大了，所以衍生了非常多的诉讼的这个状况之下，市政府能，其实我们只希望他秉公处理，在从化，因为各个诉讼，尤其是行政诉讼，市政府在审查核定计算负担总计表这个部分，其实目前系属在行政法院，最近在九月底的时候，永春安元山的永春自办从化区，市政府一审已经行政诉讼一审已经败诉了，那这个部分就作证的承办出来讲的。当初他们在100年限制合并之后审这些各个自办从化区，我想它的弊端其实都是一样的，所以在九月底的时候，市政府行政诉讼已经输了。那今天黎明幼稚园的问题其实也是衍生于这里，因为当初市政府不管是胡志强或现在的未来的林佳龙好了，反正自办势力从化，他在审核这个从化计算负担总计表，就是土地分配的一个基础。那计算负担总计表里面有两个地方其实常常会产生问题，第一个是在于说拆迁补偿费用的认定，那这个部分市政府完全是放任从化会自己去认定，可是其实在1991年内政部就定了一个要执行市地从平均地权第61条之2有一个办法，第7条就已经写到了从化区内合法的建筑物，请大家注意是合法建筑物，它并不是说你有保存登记，市政府常常在后面做一些愚民的手法，就在说合法建筑物跟违建，市政府常常跟从化会都把合法建筑物当作是违建在处理，可是在法院的认定里面其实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合法建筑物就是合法建筑物，至于违建只是没有造建申请建造的程序去做才叫做违建，违建程序上的违建不代表它就是实质上就不是合法建筑物，希望市政府尤其是当地政局局长以后不要再这样愚民了。那这个部分黎明幼稚园它本来就是合法建筑物，该保留的部分其实它即使把道路拆除了、公园拆除了，这些都登记给市政府了，那它还是有应该要适用刚才前面那个1991年内政部的办法，合法建筑物应该在办理从化的时候原位置分配，而且尽量避免拆迁补偿，因为自办势力从化区的拆迁补偿费最后都是地主身上出的，并不是从化公司或从化会他们自行负担，那拆越多的房子代表的说从化区像我们单元二有2500个地主，不管他是真地主假地主，这2500个地主最后都要负担黎明幼稚园的这个拆迁补偿费，市政府在今天这个时间点其实并不是没有介入的点，因为市政府当初根本就随便就通过了从化会在认定黎明幼稚园全部就拆除了，未来如果黎明幼稚园现在配地发回更审了，他也原位置分配了，那当初市政府任由从化会把它全部拆除，本来依法合法建筑物应依法保留原位置分配的部分，那个拆迁补偿费会造成一个变成说难道要所有从化区的地主去告从化会吗？或未来来告市政府吗？哎，科长，啊，台电有一块阮的诉求。协调的部分哦，我们如果这边如果针对黎明幼稚园啊，黎明幼稚园协调的部分，地主如果地主跟屋主哈，因为所有权人不同哈，地主跟屋主如果愿意同意坐下来谈哈，我们已经有请从化会哈来处理，希望跟你们好好的协调。OK， 10月21只有测量而已嘛，我想你们很清楚。那应该会都会处理了哈。那看如果你们愿意协调啊，那所有的诉求很清楚很明确哈，我想我们会把这个诉求带回去啊。即便科长你讲说，哎、欸，啊那一天只是去测量，但是在这段过程当中，其实对当事者或是对于我们这些声援者关注黎明幼儿园的人，其实都是一颗心悬在那一边。对，那这个部分我希望就是说市府能不能有更积极的一个作为，然后请从化会那边可以给一点承诺，最起码哪一段时间不会拆，然后我们好好的来坐下来谈，然后找到那个解决的方案。那其实这个东西找律师跟园长本身他们都打电话去跟法院讲说，希望你们可以补个公文告诉我们这是测量，法院能跟他讲说不要，就是不要补公文，
那园长问他们说，那如果你们没有补公文，那从化会如果那一天真的用这张公拆除命令直接来拆，那怎么办呢？法院跟他讲说，那如果他们要这样子，我们也没办法。其实我们有问过书记官，书记官是说只有测量，应该没有你讲的问题啦。而且就算是这样，这也是法院他的强制执行的程序，我想市府也没办法去有什么的。那当然我们有问过书记官，书记官说是测量，大概以上的回应。那今天黎明幼儿园面对了一个制度上的一个缺陷，然后在这一边市政府在此表示他们依法他们无法介入，那对于我们而言，我们本身没办法接受市政府这样的不作为，我们主张市政府应该积极的作为，积极的一个介入，在所有的自办从化的一个争议，尤其是那种争议诉讼还没有定验之前，绝对不能有任何一户，然后就被这样的强制拆除，尤其是依据这个违宪办法，然后去做强行的一个拆除，这是我们没办法接受的哈。市长，我们真的呼吁，请你要走出来，不是七个陌生人和一个违宪的法案，就可以让这个家，让台中市的民主荡然无存。